今天呢，这一次课呢，我们还是接着上一次讲啊。上一次呢，我们讲了，就是马克思在经过了这个1840年，就是说经过对这个政治经济学的研究，在研究了这个政治经济学以后呢，就形成了他的实践，就是通过对政治学的研究，形成了他对实践唯物主义的这样一个。就是说一个整个思想的一个完整的这样一个，就是说整个这个提纲的一个完整理解。那么这样呢，他在一八，就是说在这个马上就完成了对实践唯物主义的一些基本理论的一些清理以后，完成了这样一个思考，完成了对这个黑格尔的批判以后呢，那么呢，他的这个实践唯物主义的整个的这样一个思想基本上就成熟了。所以在成熟以后呢，他在1845年就写了这个关于费尔巴哈的提纲，就提出了这个实践唯物主义的基本观点，是一个原则性的，但是呢，也是以实践的观点如何解答他那个时候所提出的全部的哲学问题。那么在这个里边呢，我们首先讲了他对这个实践唯物主义就是说，在这个实践唯物主义，通过这个实践唯物主义和唯物主义学说的这样一个说明，就是说阐述了他的唯物主义的这个哲学传统，也就是说，说明了实践哲学的唯物主义传统，就是把自己的哲学啊归到唯物主义这个传统上。但是呢，他又提出来他的实践唯物主义和前词的。所有的这个唯物主义，包括费尔巴哈的唯物主义，是完全不同的，是完全不同的。这个不同呢，不仅仅说是一个概念的不同，而是一个对哲学的研究对象和他的思维方式的一个根本的区别，可以说是一个哲学变革，是一场哲学变革。那么这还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呢？马克思呢，在这个里面呢，首先就是说他的这样一个不同的这样一个哲学。对于解答当时的这个对人的问题的一个解决，对人的问题的一个解决，在这个里面呢，我们也讲了，就是说他是怎么说明人的本质的。那么这个说明人的本质呢，就是沿着他的这个博士论文的这样提出的问题，就是对人的活动和感性现实的关系，也就是说感性的人是如何可能的。然后在这个里面呢，进到了对个体人的个体和社会性的说明，这是他对当时啊。人的本质问题的一个解答，也是他对费尔巴哈的哲学思想的一个可以说是一个清理，也是一个批判，就是把自己的这样一个先前的人本主义的思想，以及就是说费尔巴哈的人本主义思想做了一个清算，做一个清算。那么第三个呢，就是我们今天要讲的，就是关于宗教的批判，关于宗教的批判。我们说了到在那个时候，在德国。哲学的批判、宗教的批判和政治的批判呢，它是一体的，它是一体的。那么在这样一个一体当中，宗教的批判呢，是一个非常重要的环节，非常重要的环节。马克思就他自身而言，他是以我们说了他和青年黑格尔的派的区别。那么青年黑格尔派呢，是想以哲学的批判和宗教的批判来这个间接的涉及到政治的批判。而马克思呢，是直接的以政治批判为他的出发点，以政治的批判呢，来完成哲学的批判和宗教的批判。那么这一点呢，这并不意味着马克思在这个开展政治批判的时候不进行哲学的批判和宗教的批判。如果说他对人的本质的研究，对这个实践原则的想法是一种哲学批判的完成的话，那么他对宗教的批判呢，也是在他这个完成了政治批判以后啊，重新来阐发这个宗教的问题。所以在这个地方呢，马克思呢，同样的也是在这个以实践的观点来解决宗教批判的问题。他在关于费尔巴哈的提纲的第八条，他就写了。他说：“全部社会生活在本质上是实践的，全部社会生活在本质上是实践的。凡是把理论引向神秘主义的东西的神秘东西，都能在人的实践以及对这个实践的理解中得到合理的解决，得到合理的解决。”马克思就认为。
他说费尔巴哈不理解实践，不理解实践，所以他的宗教批判是不深刻的、不彻底的。他指出了宗教是人的本质的异化，却没有进一步指出宗教是怎样从人的本质的异化中产生出来的。也就是说，他完成了宗教对人的还原，就是从宗教还原为人，但是却没有进一步研究人的异化是怎么产生的，人的异化是怎么产生的，就是没有进一步前进。所以马克思从实践出发呢，就进一步揭示了宗教根源于人的社会形式，根源于人的社会形式是人的自我分裂和自我矛盾的结果，自我矛盾的结果。所以这就是马克思所说的，所有这个宗教的这样一个神秘性，支配它的神秘的东西，那么都要到实践当中，也就是说到人类实践、社会实践当中去解答。这就以人类的社会实践破解了宗教的神秘性，破解了宗教的神秘性，这是他的这个就是解决这个宗教问题的这样一个基本思想，基本思想。那么既然这个宗教的问题要到社会实践当中去解决，那么人和实践的关系又是什么样的，人和他的这个社会环境的关系是什么样的。所以这样马克思呢就又提出了他的第四个观点，在这里面提出了关于人和社会环境的观点。马克思就认为，就是一般来说，就是社会环境是人创造和发展的条件，这一点18世纪的法国唯物主义都已经提出来了，就说社会环境是人创造和发展条件。那么什么是社会环境，就是进一步问什么是社会环境，社会环境和人的关系是怎样的。就是如果说社会环境决定了人的创造和发展，它是人的人创造和发展的条件，那么什么是社会环境，什么社会环境，以及这个社会环境和人的关系是怎样的，这是研究人的本质、人的发展必须面对的问题。18世纪的法国唯物主义强调人是教育环境的产物，人是教育和环境的产物。就是说他们认为什么，他在他们那儿所谓社会环境指的是教育，是教育。所以从这儿出发呢，他得出了结论，就是说教育者居于被教育者之上。那就是既然它是一个教育，就是说人的环境呢是一个教育环境的产物，那么教育它就有教育者和被教育者，所以它的这个关系结构啊就是教育者和被教育者。那么这个18世纪的法国唯物主义呢就强调教育者居于被教育者之上，那也就是说你这个社会有教养的人去对这个就是他是居于这个受教育者之上的。那么马克思呢反驳了这样一个观点，他就提出来，他说环境的改变和人的活动和自我改变的一致只能被看作并合理的理解为革命的实践。他这一个讲的是什么意思呢，他说环境的改变和人的活动的一致被看作合理的革命的实践，那也就是说这个环境的改变和人的活动它是实践的两个不同的方面。就是说当我实践活动实现的时候，它一方面是对环境的改造，一方面是对环境的改造，一方面呢是人自身也发生了变化，是人自身的发生变化。所以实践对于环境和人的变化它具有双重性，双重性。任何一个实践它都同时具有对环境的改造和对人自身的改造，这两个是一致的。所以马克思在这样一个对实践和人和环境关系的说明上呢，他就得出了不同于法国唯物主义的一个结论。他说教育者一定是受教育的，教育者一定是受教育者，就是说你既然这个实践又改变，既改变环境也改变人，那么你这个教育者你去教育别的人，你也自身要受到教育，要受到教育。这个思想它指出了什么呢，实际上你说他这个法国唯物主义那儿这个教育者呢实际上就是圣人，就是圣人。
那个受教育者呢是人民群众，是人民群众。那么马克思呢提出这个双重性，说受教育者一定是要是受教育的，那么就实际上强调了人民群众的历史作用，就是说在这个里面，你不仅你这个教育者，你这个圣人，你是要对这个社会有所贡献，去教育这个人民群众，同时你要被人民群众所教育，被人民群众所教育。所以他这儿呢实际上提出了人民群众的这个历史作用问题。这是第四个问题啊，就强调了人和社会环境的关系。第五个呢，他就阐发了实践唯物主义哲学的性质。当他以实践的观点，以实践的观点来解决这个当时哲学提出的最主要的问题的时候，那么他就在最后，就是我们都知道了费尔巴哈提纲的第十一条，也就是他的总结，对实践唯物主义哲学啊做了一个经典的表述。他说，哲学家们只是用不同的方式解释世界，问题在于改变世界。这段话的意思是什么？我们通常啊引这个话引的很多。那么这个话的意思它是说什么呢？就说实践唯物主义和以往唯物主义的区别点在什么地方？就是说它不是把哲学封闭在观念的领域，而是把哲学理解为创造和改变现成世界的活动，就是虽然哲学啊改变世界，它要包括认识世界，但是呢，有了改变世界的这样一个功能，哲学的性质也发生了根本的变化，那么这个对于这个实践的道理意义是什么？所以马克思在前面讲的这个，他讲的这个哲学家们只是用不同的方式解释世界，问题在于改变世界。他这样一个说法和他在前面讲的对实践的唯物主义者及共产主义者来说，全部问题都在于使现成世界革命化，实际的反对并改变现成的事物。这个从哲学的意义上来讲啊，就说使现成世界革命化，实际的反对并改变现成的事物，就是要哲学深入到人的现实的历史中，把观念的批判和现实的改变活动、理论和行动有机的结合起来。就是说这个哲学里面呢，它不仅仅是一种从纯粹的观念到观念，而是要讲的什么呢？它必须啊面对现成世界，它要把这个改变世界的活动，把理论和行动有机的结合起来，也就是他的哲学里面呢要有活动的概念，要有行动的概念，所以这就形成了什么？他的一个哲学的一个变革。那么如果从这个角度讲，我们看一看实践唯物主义，他和这个以往的哲学传统相比，他实现了哪几个变革？所以我们可以把它这个分析一下。实际上马克思在这个地方讲，哲学家们只是用不同的方式来解释世界，问题在于改变世界，就是把这个解释世界作为一种哲学的研究方式，那么把改变世界呢也作为一种哲学的研究方式。如果我们不是仅仅从认识论和这个实践这样认识和实践这样一个关系来理解，而是把它从哲学的研究、哲学的传统的一个变革的角度来理解，那么我们就可以说解释世界是一种哲学传统，那么改变世界又是一种哲学传统。就是说这个传统呢，首先它的第一个变革，我们看的第一个变革呢，它是改变了哲学的研究任务，就是说以往的哲学研究都是围绕哲学体系的建构展开的，而实践唯物主义的研究呢却是破除哲学体系，使哲学不断地面向每一时代和每一民族的历史和现实的重大问题。所以在这里面呢，也可以说，如果说以前的这个哲学啊，它是以建构体系为自己的任务，我把这个哲学的概念呢、哲学的这个思维方式，或者说它在认识层面上，我把它做得非常的完美，
但是马克思的实践哲学就是，他的任务就是，我不是去建构这个一个哲学体系，而是要解决每一个时代、每一个民族当中的历史的和现实的问题。所以这样的实践唯物主义呢，它就呈现出非体系化的特征，非体系化的特征。所以马克思本人从早年到晚年，他没有去刻意的写一部这个表达自己哲学思想的一个这样一个体系化的这样一个著作，而是呢对每一个问题的解答当中，所以他的哲学啊，他是处在一个不断的探索的过程当中，从早年到晚年，他始终随着资本主义的这样一个变化，随着无产阶级革命的这样一个新的发展，不断的从这个现实的问题，从解答问题当中啊，来展开他的这样一个哲学思想。那么这样呢，也体现了他的一个哲学任务和哲学传统。那么第二个呢，为了这个，就说为了这个改变这个哲学的这样一个任务，实现这样一个任务，他也改变了哲学的研究方式，哲学的研究方式。那么以往的哲学为了建构哲学体系呢，它是要使历史和现实服从逻辑，使历史和现实服从逻辑。就说我们在讲这个历史和逻辑的一致性的时候，历史和逻辑的一致性的时候，我们都在讲历史和逻辑是一致的。那么这个呢，马克思也强调，实际上在这之前，黑格尔也强调。但是我们仅仅强调历史和逻辑一致的，还是就说还是不够的。为什么呢？它有一个重大的区分：历史和逻辑的一致是历史服从于逻辑呢，还是逻辑服从于历史？这有一个，就是说，实际上它的立足点不同，它的哲学的研究方式也就不同，也就不同。如果说它是使这个历史服从于逻辑，那么就把逻辑的叙述变成了哲学的主要研究方式，就是我的整个的这个对哲学的一个研究啊，就是怎么把我的思想体系叙述出来，所以这就是基本的研究方式。那么马克思呢，他是不否认这个逻辑的叙述作用的。但是马克思认为，真正有创造性的哲学研究，真正有创造性的哲学研究，必须运用历史的研究方法。也就是说呢，应该是历史决定逻辑。当你的这个，我不管你的逻辑做得有多完美，当你的逻辑和现实发生矛盾的时候，你就要修改你的逻辑，你就要修改你的逻辑，就要以这个历史为尺度。就要以历史为尺度，所以呢，在这个逻辑和历史当中呢，应该说，历史研究的方法应该是哲学的主要研究方式，应该是哲学的主要研究方式。所以马克思只有这样一种研究方式，就是说以历史研究方法为主体的这种研究方式，马克思才有历史唯物主义，才有历史唯物主义，才能够对历史做出唯物主义的说明。凡是违背这个原则的，不是从历史本身出发，不是运用历史研究方法的，用逻辑的方法来讲历史的，它是不可能达到对历史的一个唯物主义的说明的。也就是说，它是从历史之外的观念和逻辑来讲述历史，你说它能是历史的唯物主义吗？所以它不可能揭示这个历史的这样一个实际的这样一个进程和它的规律。所以这一点上呢，可以说马克思啊，在强调这个问题、强调改变世界的时候呢，实际上提出了这个哲学研究方式的一个变化。最后呢，他改变了辩证法的意义，就是第三个，他改变了辩证法的意义，就是说在以往的哲学中，这个辩证法只是以一种理性的思维工具，是理性的思维工具。这个作为思维工具，它的任务是什么呢？是揭示概念和范畴之间的关系和演进，揭示啊。这个概念和范畴之间的关系和演进，但是呢，在马克思的哲学当中，辩证法是用于考察人类历史活动的。辩证法是用于考察人类历史活动，说明人对现存世界的能动作用的方法。所以呢，它最深刻的内容呢，是人的理性对信念的批判性。就它的这个最深刻的内容，辩证法它起什么作用？他是强调理性对信念的批判，就说人呐、啊，他就说我有这个信仰，人肯定有信仰，没有信仰不能称其为人，是吧？但是我人也有理性，那么你的信仰是建立在理性的基础上的，还是建立在一种盲目的一种日常生活的基础上？
这是会决定人的不同的生活态度，决定人的不同的生活态度。所以马克思就认为呢，他所谓辩证法呢，它的最深刻的内容呢，就是人的自我批判。这个自我批判什么？用人的理性呢，去对信念进行批判，就是说对这个人的行为，这个对人的这个人的观念和行动的关系，以及理论对于现成世界的一个能动作用，你要把这个关系啊把它说清楚，就是理性呢和人们的行动之间的关系，以及理论对现成世界的关系。可以说，这个西方马克思主义呢，正是在这样一个意义上发展了马克思的辩证法，发展了马克思辩证法，就是把马克思的这个辩证法用于对这个人们的信念的批判，对这个理论对现实关系的这样一个能动关系的一个说明，一个说明。那么通过这三个方面的改造啊，通过这三个方面改造，这个实践唯物主义呢，就表现为一种新的哲学传统，新的哲学传统。这也就是马克思实现唯物主义变革的意义，实现唯物主义变革的意义。正是有了这样一个变革，就是说对人的本质、对宗教，就是说都从实践的角度去说明。那么这样的马克思啊，就实际上行，这个里面我们不说，不能说他对实践的历史唯物主义做了一个完整的这样一个叙述，但是呢，他提出了历史唯物主义研究的基本原则，提出了历史唯物主义研究基本原则，就是从这个历史唯物主义的研究的问题、他的研究方法、研究方法以及他要说明的问题三个方面呢，可以说为历史唯物主义研究做了准备。所以在这个基础上呢，马克思啊，在这个很快的写了《费尔巴哈提纲》以后呢，就进到了对这个唯物史观的一个系统的叙述。这就是他和恩格斯呢，在这个德意志意识形态里面呢，散发的这个唯物主义的历史观，唯物主义历史观。这就是我们所要讲的唯物主义的历史观，唯物主义的历史观。